下雨阴天的就适合包饺子吃。这阵儿不但下了，咱去摘点茄子去。都是水呀，找个大的，这个，这大的还不少哩。老王，拿个盆来。这么湿，你浇它干嘛？你看这么大，根儿都往底下掉，全烂了，不浇不可惜了吗？这么湿，你出来我的吧。来，给你的吧。这也能浇了。你浇吧，我去和面去。行，好了，你去吧。我和一碗面就够了，凉水和面。行了，又一盆儿。又摘一盆了。要不老下雨烂那么些了，摘的更多。行啊，这个咱都吃不了。行了，和成面团，让它醒一会儿。今儿吃个驴皮儿的，放上点肉，一个茄子就够了。先把皮儿打打。把茄子给它剁碎点，收到个盆了，装点盐，让它撒撒水分。冰箱里还有这点肉，这还是便宜的时候买的，现在说贵了也不多少钱了。先把肉馅煨上它，做点葱姜末，肉馅里放上点盐，放上点13香，来点味极鲜，来上点蚝油。花生油，再来点香油，拌匀了，让它先入味儿。把茄子给它挤挤水分，这一个茄子就挤出来这么些个水，挤完水还有一小把，把它倒到肉馅了，给它拌和匀了。真香！老王，来干皮肉。我成老干皮的了。那怎么办呢？你不就会干皮吗？这鸡蛋还是小，薄皮大些才好吃，你这饺子。还小，你看多大了？再大都赶上蒸饺子了。快过来下饺子。熟了，出锅。走，吃饭去。来，沫儿，吃饭了啊！来点土串儿。来妈，给妈，你先吃，2个饺子够了。蒜薄皮大馅吧。蒜薄皮，咱们上再大了还好吃。